我多想放肆的哭一场。别说让我给齐生生孩子，就是他碰我一下，我也有心理阴影啊。娘娘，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您别这样委屈自己。生，宝贝儿，我多希望把齐生换成你啊！你说你哭哭啼啼的，多惹人怜啊！啊，过来，陪我喝酒。娘娘，您别这样为难自己。娘娘，您这是怎么了呀？宝贝儿，宝贝儿，宝贝儿，娘娘，我在呢。宝贝儿，你没走，你在就好。有你真好，陪我喝酒，我害怕，穿越的日子实在是太苦了。最苦逼的是，我被人要挟生孩子。我只想过有酒喝，有肉吃，有妞泡的日子，老天爷偏不让啊！娘娘，你想哭就哭出来吧。娘娘，宝贝儿，还是你最懂我的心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是那春茶，我就是那刚烧开的水，我他妈想泡你啊！哼。